看的。你会遇到什么尺度的？你能想象的尺度就到什么尺度？工作吗？有。这么激烈？一些。教育条为 AV 全裸鬼鬼玩特殊体位害摄影师笑疼。我有一个场景，就是他拍我，然后还没拍到我，他就笑场了，因为我在做一个动作，大家永远不会吃到的部位。好，我只能说到这儿了。特殊的体位，其实没有在搞笑，但我是很认真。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我们的摄影师就是笑了，他笑出来，当下我其实觉得蛮。就是想说，我是长得很丑，他会笑我。夏雨乔鬼鬼黄心帝的人出席女优摔把电影杀青宴，据说是情色与达到一次满足的女子摔角作品。小乔算是我的好伙伴，对，就是我跟他的接触，一般人没有办法想象怎么接触。这不能说的接触，这个是我们一生中，甚至可能她跟她老公都不会有的接触。对。我却接触到，你怎么知道？因为我们真正拍摄的时候，所谓比较裸露或者是尺度的地方，其实我也是在现场才知道原来会变成这样。我只能说，不管是姿势还是味道，都有到，都非常的到位。看的，你会遇到什么尺度？你能想象的尺度就到什么尺度？有，一些。只能说真的是不能一次讲完最大的挑战。不仅情色尺度无上限，打斗场景也让他们伤痕累累。我是有大大小小的伤，但比较特别的伤应该是改臂 OK 吧。我跟乔乔那天，我记得我们吊威亚吊了6个小时，是，然后回家突然发现改臂 OK， 走路真的会开开，对，就是会有点合不起来。其他伤很安全的，在很安全的状况下没有受太大的伤，就是很谢谢就是自己。刚讲什么？我其实不确定我是在哪一个部分的时候受到这个伤，但是我知道我就是练到某一堂课的时候，因为我们都要互相捶对方的胸部，就要撞击，对，这叫什么捶击？怎样捶就怎样。怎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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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因为我们要这样子。要这样一直肘击，就是肘击胸部啊。那不是肘击，是乳房的部位还是乳房？乳房上面，上胸。还是我现在打你看看？不要，等一下。